不要动，让他看，让他拉没事，让他拉没事，没关系。让他检查一下。不要摸他，不要摸他，让他看看有没有吃的。对，让他摸一下有没有吃的。那给你看看，看吧，没有吃的啦，我都没有带吃的来啦，没有吃的。明天我们带我的车上，给你看看，车上还有一些糖呢。收保护费过路期，此路是他开。没有啦，走吧。我的。妈妈，你的大东西。你看，这只猴子啊，你看啊，把妈妈的钱什么钱包都拿出来了啊，猴子，没有啦，都没有吃的啦，不拿了，你这样子没有礼貌，你知道吗？知不知道？没有礼貌。来，妈妈。